这届攻击案发生伫台北，市府唔敢放冷，遂启动3大危案应变措施，要来加强戒备。因若针对这届伫事故当中死亡的人，每一位拢会提供500万的补偿金。 这份内底拢是严父，也有受伤民众都伫涂骹，真济8个人员第一时间赶来急救。19尾下5点外，27岁10人定文。先伫台北这份台北车站 N7 出口比湾通道偏烟雾弹，佫提到伤人，然后佫走到中山站外车路，帮烟雾弹继续攻击附近的民众。烟雾弹的味道就是比较刺鼻的。那我听到的话，就是民众都是在尖叫，所以他们就是在尖叫跟硝烟味中这样跑进来。 派国暗时，中山站附近人真多，真济警车赶到现场对受伤民众来抢救，佮围捕凶手张文创一百货公司对头送医抢救了后救活倒来。这代志总共造成包含张文在内至少4人死亡，11人受伤。因为多9月台北市有马拉松等大型活动，市府有3大规范应变措施。对于接下来大型活动，包括路跑、演唱会，我们也是全面 升级戒备，好，所以包括演唱会必要，我们也会有包括安检门等相关措施。针对各大商圈警备全面升级，在信义西门等商圈加强安检，大型活动亲像路走、演唱会也加强安检，各大车站政策加强，各个分站也加强无差别攻击事件演练，也规划这摆事件每一位死亡的人会有500万的补偿金。北捷这边已经确定，对于亡者会有500万 的补偿金，针对在北车 M7，一位余姓先生，见义有为，符合我们自治条例的规定，我们会从宽从优给予抚恤以及后续的补偿。台北市法务局也启动各项后续法律做法，全力追求各项责任，希望幸福伤者死者皆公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